断的保持那一个细胞，那个我们身体里面液体的那个碱性，就是这个原理。因为我们身体里面呢，很多地方都是碱性的，你只是把它保持回原状，尤其是那一个脑那一边，更需要碱性。为什么一个人那么容易发脾气？你们有吗？有没有脾气坏的人在这边呢？有，很多啊。举手给我看看谁的脾气是坏的。曾经不算啦，现在还是很坏的。不会，对小孩的时候。啊，对小孩的时候啊，小孩子不用坏脾气的，一条藤鞭就可以了。他会投诉。你管他投诉，这个世界就是没有民主的。我不相信一条藤鞭之下教不出一个好孩子出来。对。可是不要跟我讲民主，我是绝对。虽然我是在美国长大，我在美国念书，但是我不相信民主这回事的。你是小，你现在吃我的、住我的、花我的，你就该听我的。你有本事的话，你就不要吃我的，不要花我的，不要住我的。这样你可以不用听我的。现在你还小，你没有工作，我给你钱，我是你的老板，我是你的老板，你就要听我的。你不听话，我的藤鞭就在这边。而是一定要这样的。我相信你们，如果你的爸爸妈妈曾经用藤鞭打过你的话，你到死的那一刻都会记得他是什么事情打你，你以后都不会犯那些事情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的孩子不要跟他讲民主，讲什么民主？在你还没有能力去赚钱的时候，你跟我讲民主，他很难跟你走远一点吧。过冬儿的小孩子啊，那个是因为那个免疫系统出了问题。那个，对呀、是因为她怀胎的时候，所以很多时候呢，那些女人一直在讲，我现在怀孕，我应该吃些什么，不应该吃些什么，太迟了。问题是说，你还没有怀孕之前，你的身体有多干净？过冬儿自闭症啊，就是因为爸爸身体不干净，妈妈身体不干净，结合在一起的时候怀胎，然后妈妈，你要知道那个小孩子都是一直在那个羊胎里面，羊胎里面都是水。如果你没有时常喝水，你又没有时常清洗你里面的话，我想请问那个羊胎里面的水会干净吗？不会，肮脏的，它跟沟渠的水没有什么分别。也就是说，你把你的孩子9个月里面都浸在那个沟渠里面，浸在沟渠里面9个月的小孩子出来的那个小孩子还会乖吗？还会健康吗？不可能的。所以你要记住一样东西，你要健康，你要正常的话，你不要那么变态的话，第一件事就是你一定要干净。你不干净的话，你就不正常，你就不健康，你就很变态。是真的，因为尤其是你的脑神经，是不是？你的脑神经，今天你以为你情绪不好，你有忧郁症，你情绪很低落，你不可以给人家讲你2句话，你就在那边嘟嘴，然后就不开心了。这一些全部都是假情绪来的，你知道吗？现在情绪已经发展到2种情绪了。一种是真情绪，一种是假情绪。你有没有遇过一些人，你叫他做什么，他都哎呀不能的啦，啊，你叫他出去，他都说哎呀很懒惰啦。所以这个时候就要怎么样？就要激励讲师来，然后他就，然后拍手，我行，回到家还是懒掉了。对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是因为他体内的那一个化学，他脑内化学。因为一个人脑里面的化学会影响到他，就比如说忧郁症，10个人有忧郁症，有8个人的忧郁症都是假性忧郁，而不是真的那个忧郁。什么叫做假性忧郁呢？因为你看真忧郁，就是说你的性格遇到某一些事情之后，比如说一些人上头。或者是失恋，你真的是因为这样而使到心情低落，你忧郁症，这些忧郁症很快就会好回的。有一些忧郁症是好不了的，为什么会好不了呢？因为他脑里面我们有一种化学物质叫做血清素，
这个血清素呢，它是怎么样发现到的呢？它是因为在丹麦、东欧、西欧、北欧那边呢，他发现到是不是为什么在某一个时段那些人自杀率是比较高的？尤其是在10月份开始，8月开始有了，9月份到10月份的时候，那自杀率是最高的。后来他们才发现到，原来呢，在10月份那个时候，丹麦24小时里面可能只有半个小时到45分钟有阳光而已。而当它一没有阳光的时候呢，它会影响到我们脑内一种的那一个化学物质叫做血清素。这个血清素呢，当它足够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很满足、很安心，就是说整个心情充满希望。但是你那个血清素一降低的时候呢，你那个血清素一降低的时候，你就会莫名其妙没有来的患上忧郁症了。你会忧郁，但是是莫名其妙，你不知道。等到它越低的时候呢，你挽救不了的时候，你就只有去跳楼死了。所以这一个呢的影响是非常非常大的。如果你因为脑里面缺少某一样东西而去死的话，是生死的很冤枉，对不对？所以后来他们才发现到，原来那些自杀死的人，那些患上忧郁症的人，10个里面有9个都是因为这个血清素所影响到他的。等一下哈，等我先讲完。然后那个血清素是怎么样来的？当你一没有晒到太阳的时候，你的血清素就会自然而然的降低了。所以你没有发现到阳光灿烂的时候，你特别活泼的；一阴天或者是下雨的时候，就在那边发愁了，就心情会比较不好了的。它这个天气对我们的影响是很大，而这个血清素呢，里面你要它起来的话，它有几个化学物质是很重要。第一个重要的就是说，如果你的脑神经是不够碱性的话呢，你的血清素不可能会增加的。它必须要你的脑非常碱性的那个脑神经非常碱性的情况之下，它才会增加你的那一个血清素。第二就是要看你的卵磷脂够还是不够了，明白吗？所以你如果情绪不稳定的话，你真的是要确定你的身体是不是够碱性的。你的身体只要是够碱性，你的情绪就一定会稳定。如果你的身体是不够碱性的话呢，你情绪是不会稳定的。你要压力吗？碱性就是说你的身体越碱性，不是说碱化很高，而是很多地方都是碱性干净的话，你抗压的指数是特别高的。要不然的话，抗压指数是不会高的。好。光头的人晒到太阳会不会脑癌？晒太阳会脑癌？光头啊？不会啊。晒太阳呢，有一些呢，你看太阳呢的紫外线分3种，一个是 A、UVA、UVB 和 UVC。UVA 是令你黑的 ，UVB 和 UVC 是让你患上癌症，但是不是脑癌，是皮肤癌。但是 UVC 呢，它是进不到来的，因为我们有一层臭氧层保护着，所以那一个紫外线是进不到来我们的那一个地球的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说会有癌症的话，最多充其量也只是皮肤癌，不会是脑癌。所以光头的人没有关系，可以继续光头。Doctor， 请问一下，有些人是担心说，我们喝这个猪烟喝太多，会碱性过高，可不可能？不可能的，因为当你每呼一口气的时候呢，你都是把你的身体酸性化了。在一种情况之下，有这个可能性，就是当你不再呼吸的时候，你就会碱性过高了。当你还有一口气的时候呢，你都不会碱性过高的，因为你每呼吸的时候，你是氧气进去嘛，二氧化碳进来嘛，你每一次呼吸，你身体就增加自由基，你的那一个正离子就增加，这个时候你的身体自然而然是会酸性的。好。
第一，空气的污染。你以前的那个阿公阿妈的那个时代的空气比较肮脏，还是现在空气比较肮脏？现在比较肮脏嘛。当你身体比较肮脏的时候，你洗澡所用的水是不是要多过比较不肮脏的时候？对不对？第一，空气的污染；第二，食物的污染；第三，什么的污染？空气、食物、水的污染。今天，你如果真的是要讲健康的话，我们来看一看，一样东西很重要的。我们靠空气而活，你靠水而活，你靠食物而活，当然还有你靠钱而活。还有钱我不讲了，这三样东西。如果满分是10分的话，在你们还没有接触到你现在目前这间公司的时候，我想请问，你呼吸的那个空气，如果满分是10分，你在巴生这边的空气，你可以拿多少分呢？3分。水呢？我不讲你们现在有那个 Bio Aura 嘛，对不对？当你没有 Bio Aura 的时候，如果那个水满分是10分，你认为你喝的水那个水喉里面出来的水值得几分呢？0分。0分。食物呢？你的肉骨茶。3分，2分饱了。不然1分5分。没有的，其实肉骨茶是蛮健康的，我跟你讲是 OK 的，可以吃的，没有问题的，去吃。可是肉骨茶不是用那个0分的水来煮咩？对呀。问题就是说它也不是好哦。如果要经过我们Bio Aura肯定好嘛。那肯定是好了，所以你要去找那个卖肉骨茶的人去买你的Bio Aura，对不对？那请问现在全巴生卖肉骨茶的有没有用你Bio Aura的水？这样还不继续努力？所以市场非常大啊。然后你的食物呢，你有2分，可怜。如果满分是30分的话，你每天就可以拿到5分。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我们有可能健康吗？没有可能健康，你就要想办法的怎么样把你的空气的素质增加分数。在你没有办法增加，你就要在这边慢慢增加分数。我们不是在这边卖产品，我们主要就是跟人家在做一个分享。今晚我会跟你们做另外一个分享，让你们了解到，其实一个产品你讲到再好都没有用，如果他认为他不需要的话，对不对？它是没有用的。所以你要怎么样呢？因为你要30分才可以承认呢。你30分才是满分，你差10分。如果你每一天都只是拿5分，你每天都缺少25分的情况之下，到最后你会怎么样？迟早完蛋，对不对？饮保就还不要紧啊！我跟你讲，因为你照顾健康不是为了长寿，只是为了死得好好看看而已。是真的。你以为健康就会长命吗？不会的，我们照顾健康只是想说死之前是死得好一点，不要躺在病床上3、4年、5、6年都动不了，那个就是死得不好看了，明白吗？你照顾健康，今天照顾健康就是要为自己死得比较好看一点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我们就要看要怎么样的把你空气，当你空气3分你做不到的时候，你的水你可以去到15分、20分，你的食物你要怎么样的去增加它？好像我今天所讲，我要跟你们分享一样东西，就是说，今天如果你为了健康，你这个不做，那个不做，这个不吃，那个不吃的话，你根本就是做不到健康了。很多东西你避免不了的，明白吗？所以你做的同时，你要知道的是什么呢？你要知道的是怎么样的去消除它，就好像你洗澡这样。你今天早上洗澡了之后，你有没有说，我怕弄到肮脏，可是我又要洗过，我这个不动，那个不动，我不去外面，然后我把自己穿衣服包得紧紧，这样才出街。
所以这样我今晚我就可以不用洗澡了，有没有这回事？是啊，你的身体也是这样的。你为了健康，你这个不吃那个不吃，跟刚才那个理论有没有不一样？没有吗？对不对？你洗澡了，你碰到你肮脏，你会不会再去洗澡？肮脏再洗咯，对不对？你一天弄脏10次，你不就洗10次啦？同样的那个道理吗？你的身体，你吃了一些东西有污染了，你要懂得怎么样去清洗它。就算不是100%的清洗，至少你有70%、80%的清洗，已经是好过很多人了。明白吗？现在这个概念是要转了的。你要抽烟，抽咯。你讲抽烟是不好吗？你知道全世界有多少人死于癌症的、死于肺癌的，都不是因为抽烟的。你知道是因为什么吗？是因为煮东西而死掉的。对呀，多少女人因为烹饪而死于肺癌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们用的那些油是不好的油，当他用的油是不好的油，当他在烹饪的时候，那个油到了他的那个起烟点，一超过的话，它就会有变化，一变化那个空气就素质就不好，一进入肺里面就破坏你的肺了。你们有没有去烧烤的？有吗？喜欢 barbecue 吗？不喜欢啊。你知道哦，你去烧烤一块肉。哪怕是猪肉、牛肉、羊肉、鸡肉也好，一块8安士的肉放在炭上面烧烤，20分钟，它所释放出来的那个气，你知道等于几包香烟的尼古丁吗？猜猜看。20分钟啊。20分钟。10包。100包。然后你讲几包？5包。2000包。2000包，还有更高吗，小姐200支烟。我讲1包是20支香烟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他这边讲2000包。啊，你是讲2000支还是2000包？2000支是几百包200。100包咯。我跟你说哦，它不会少过500包嘞，不会少过1000包嘞，你还要再猜吗？20分钟所释放出来的那个气体等于200千包20万包的香烟了。如果你是一个抽烟的，我看你这一辈子抽这么多烟都抽不到的这样多。你站在那个路上15分钟哦。你站在那个路上15分钟啊，他们做过一个 test， 你是抽了28包的香烟。但是他没有办法，因为全世界的政府都没有办法禁止车嘛，对不对？也没有办法去禁止什么，禁止你不要吃东西，所以他不就禁烟咯？至少他有做一点东西，然后你试试你的事啦。明白吗？好，来，美女，你刚才有举手的，你有什么要问吗？你看你刚才举手，也没有人拿麦给你的嘞。这个社会是很现实。哦，你已经有麦了。针对人的。刚才我不是针对人，我是挑拨离间。我妈妈来的。有没有搞错了？像你姐姐多过像你妈妈。乱讲话真的是。来，美女。林医生，刚才你有讲过人是可以多冲凉嘛，对不对？那是对我们是好的啦，因为要洗干净身体嘛。可是也有人告诉我们，晚上如果在2个小时之前要睡觉去冲凉，是不是对我们的骨头那个肾气有一定的伤害呢？不要紧的，如果你家里面有风筒的话，是不是？你洗澡了之后，用风筒吹一吹全身的话，你就不会有那个问题了。哦，是啊，他是要用那个热风这样子吹。当然是啦。不是吹头发，你知道吗？是吹身体，那个热风，风扇没有热风的。除非夏天可能风扇出来的风是热的嘛，要不然真的你洗了之后，因为就算你用毛巾抹的话，它未必是干的嘛，那个湿气真的是会影响到你的骨头的，所以这个时候你真的是要用吹风筒啊，吹一吹它。
对，就讲几碗冲凉都没有问题。没有问题啊，有问题吗？因为我每天都2、3点冲凉一次啊，吃餐不就2、3点才冲啊？还有一个问题啊，为什么现在人这么容易脱毛呢？因为现在很多新的工具都使到他们去脱毛的，600块一次脱头发是不是？哦，我以为是脱毛这些毛这些毛。头发和毛是有分别的。这个叫什么？头发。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脚毛，你不叫脚头发的嘛，对不对啊？所以毛跟头发要分得很清楚的。为什么现在的人这么容易脱头发？第一呢，可能是细菌感染；第二，他们用的那个洗头水呢是不好的。很好听你知道吗？如果你用不对的那个洗发精的话，那些洗发精有一些它是不好的那个化学成分，你用了之后它会堵塞在你的头皮的那个毛孔那边，使到那一些营养输送不到上去。当它输送不到，你的头发在没有营养的情况之下会怎么样？就会自己脱落了。所以为什么会脱毛脱得多，就是这个原因。但是只是限于头的那个毛而已，其他的毛不会脱。那跟我们现在那个水那个肮脏是没有关系的。也是有关系的啊，肯定是有关系的。你知道现在的水是很肮脏的，你知道吗？但是呢，没有人会觉得那个水的重要性的。他可以买最贵的燕窝回来，但是用什么水去炖它？水喉水哦。水喉水，然后他是买最香的那些米，最贵的那个米，他会用什么水去煮它？就水喉水咯。啊，RO水啊，RO水不是。林医生，我想问你啊，刚才你有强调到RO水不是人喝的，到底它都不？我有讲过这句话吗？太干净的水不是我们要的，我们要的水是要有一点矿物质在里面，它可以是带动你身体里面的那一个碱性，因为它要过电。凡是每一个水当它进你的细胞的时候，你的细胞都是有带电的。如果你的水，因为那些干净的水它是不能够过电的，如果你用 RO 水的话，它不能够过电的，因为它里面已经没有矿物质在里面，所以它进到你的身体，它一样进不到你的那一个细胞里面。那如果那个家里那个水包啊，像有小孩子，对不对？我们肯定有个热水壶的嘛。我们平均是每一天都在给它滚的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可能是2天3天才会换一次的嘛。那一种这样的滚法会不会够 ？OK 的，如果你不介意患上肾病的话，那是 OK 的。如果你不介意洗肾的话，这样你可以继续做的。因为记得水是不可以重新热过第2遍的。因为你的水在热过第2遍，它第一个破坏就是你的肾脏。所以你不要以为你煲了汤之后冷了，你放进冰橱里面，你拿出来是不是？你再煲过那个汤是很好，其实是不可以的。我跟你讲，很坏的。为什么呢？你知道我们水都是 H2O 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水是 H2O 的意思就是说你的 O 在这边，你来的 H 在这边。它所谓的化学。那个分子结构啊，它一定是有一个定型在那边的。它在这一边呢，之间呢是104度的，每一个水分子一定是这样。当你煲过一次、滚过一次了之后，它的分子的扩度就已经有104，可能增加到去130度了。当你在煮过一次的时候，它已经不是这样分了，它已经是可能是这样分了。由这一边，它的分子结构被破坏了之后呢，它进到你的肾呢，它排不出来这个分子结构呢，就会直接的破坏你的肾小球，然后你整个肾就完蛋了。所以现在呢，你的水你不要去煲滚它，你只要弄热它70-80度就已经很够了。你滚你是为什么？是因为要杀菌吗？不喝煮过的水会怎么样？肚子会痛，那是以前的事。现在
它的水已经是没有细菌了，它反而是有什么？它有化学物质在里面，它有重金属在里面，它还有其他的东西。细菌是没有，所以你根本就不用去担心。而且有一些细菌你根本滚都是杀不死那些菌的。所以水呢，只要热就 OK 了，你不要去弄滚它。doctor，请问一下，现在有很多这个热水炉啊，就是说那个水放在那个水壶里面，它保温，然后它一降低了那个温度，它又会自动滚的啊。不好，这一个水壶要丢掉它。不可以用这种水壶哦。不要，我的建议会是什么呢？就是说你找一些热水壶，你要的时候你才放水，就好像你们Bio-Aura的水其实是可以煮的。有一些人要泡咖啡、泡茶，是不是？你不就煮哦？你煮，你不要等到它滚了的时候，就是你等到它热了的时候，你就关掉它，有那一个温度，反正100度你都喝不了嘛，对不对？反正100度，所以你那一些水你要你才煮，还是如果它只是保温，要不然你就煮热了之后，是不是？你倒进那个保温瓶里面，然后一直保着温，那个就 OK， 那个就没有问题。刚才讲的，如果煲汤4个小时，是不是我听到啊？对呀，哈。如果你那个4个小时里面一直是滚着它的话，那还 OK 的，不要紧的。但是你不要等它冷了，你又再去滚它，是非常快的。有时我们那个煲汤晚上回来又在煲滚动烧汤，不可以的。不可以，有2样东西记住是不可以重新热过的，一个是油 ，OK， 一个是水。就好像现在你煮到很健康啦，你是吃素的，你很健康，你吃不完，你放进冰橱里面，是不是？你再拿出来，虽然没有动物的油，但是那个油你再弄热过，那个油就是已经是反式脂肪，那个反式脂肪一进到去就会产生胆固醇了。所以你不用吃动物的油，你反而还是会有胆固醇，就是这一个原因了。刚才这个先生你举手对不对？我是说对哦，好像我们现在我们的家庭有时候都是往外跑的人。往外跑。对，因为我们通常家里煮了那个汤哦，他们到回去的时候，我们加热它就还是要加滚啊。不要加滚它，加热就可以了，要不然就放进那个人家讲那个 slow cooker 里面，对不对？那个 slow cooker 是一直保温的嘛，对不对？你放进那一个里面是最好的咯，不要。还有我要问一下。好的。好像现在我们的整个世界，整个马来亚都是那空气如是越来越不好了，是很污染了。那么我们在家庭里面种些花、树木，会不会帮忙那个空气会减低一些污染呢？肯定有帮忙的，只要你的树和花不要放农药，不要放杀虫剂就没有问题。就死掉了。放什么？不要放树就会死掉了，现在没有农药。不会死掉的，你就是因为放农药太多，所以它才会死。你看森林的那一些树啊，你看森林的那一些花，没有农药还不是活得很茂盛、很漂亮？你那一些放农药的，你怕它死，你放农药就是给它药吃，它吃了药它更脆弱，它没有抵抗力，所以虫就来，你又要加那一个杀虫剂进去，你是不是本末倒置？我们人做很多东西其实就只有2个字而已，犯贱。是真的，不好意思，我讲话是比较直接，而且很拽的，所以很多人不喜欢我，就是这样。所以我是很拽的。你爱我，好的，谢谢，我会接受你的爱。你继续爱吧。好，还有没有问题？好，后面的那个，你看没有人拿麦给你的你是不应该坐下，你应该是站着的，看到哪里的手起来你就跑去哪里的医生想问一下哈，好的。刚才遇到我朋友，他有喝一点猪烟，但是他不大肯喝，因为他说他小便有泡，我讲可能是有尿酸嘛，可能或者是肾脏肮脏或洗蜡，我叫他继续喝咯。到底他来的理由是什么？那你小便有泡呢？
通常上就只有2个原因，一个就是说你的身体真的是过多的蛋白质了，过酸了啦。另一个可能性就是可能人家把那个清洁液啊倒进厕所里面了，所以你一小下去的时候，它就很多泡沫啊，对不对？有时候你不知道你家里面佣人可能把那个东西倒进去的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越有泡沫的话，你就是说你身体酸性，你越酸性，你就必须要有一点东西来中和掉它，那个碱性来中和掉它。如果他真的不敢喝，那是他的造化咯，随缘就好。你明白吗？因为很多时候我们为了一个人好，我们跟他分享，但是没有人会听你讲的。有时候人家会认为你要赚他的钱，而是那算了啦，那就我没有你，我跟10个人分享，如果有1个人肯听，这个人再跟其他的人分享已经很足够了。你现在不是在赚他的钱，我是为你好的。OK， 如果这份心意你都不懂得去领情的话，那就算了哦。以后你有问题的时候，因为人刚才我讲了是犯贱，就是这样的。你以为你今天没有事，叫你吃一点保健食品就等于要了你的命。等到你病了，医生叫你开刀吃药的时候，他就死一下打电话给你，我有这个问题，我吃你的猪眼会好吗？不要开刀，对不对？那个时候可能已经是太迟了。所以人的那个概念是很重要的啊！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我打断了。是一样哦，我就想知道，因为刚才我听得不大清楚。就我家里有一个热水壶啊，就是我长期开着那个电的，不好哦。你长期开着电跟那个热水壶是怎么样的？那个热水壶是保温的，还是它会一直在滚的？它没有一直在滚，它是在。但是如果它的温度降低了之后，它会不会重新的再热过？会热。因为你要看哦，刚才好像是。我家里那个。如果它没有，就是说不管怎么样都好，总之你家的水壶，如果那个温度降低了，它没有再回升的话是没有问题的，明白吗？如果它的温度，如果你的水壶是那一个温度降低了之后，它又在回升，那就是不好的。你只可以以这一个来做准则而已，很明白吗？好，我看到有人举手了。老师，我想问，晒太阳为什么会头痛？晒太阳会头痛，请问你晒几点钟的太阳？没有算几点钟？没有算几点钟，那怎么办呢？我哪里知道？你要给我知道你晒几点啊？如果你是因为早上7点到9点之间的晒，你会头痛，那可以很肯定的就是跟你说，第一，你身体里面的水一定是不够；第二，你昨晚睡得不好。12点的呢？你12点的就不应该去晒它了，晒了会头痛是活该哦。他都不是晒太阳的问题，不是走出去晒太阳，是人家出门上车才晒太阳。12点的一定会这样的，小姐。但是它是痛到明天晚上，整天晚上。这样你试试多喝一点水。多喝一点水，因为很多人都会讲，有啊，我有喝很多，我有喝很多，怎么喝法？1个litre就要喝很多。好，我刚才又。对了，想问一下，当我们跟人家讲清肠排毒，一般市面上都会告诉我，他们是用fiber的，为什么？很多人都相信fiber了。因为fiber是帮你蠕动你的大肠，让你排便吗？它有副作用吗？没有的啊。蔬菜一定是，fiber就是纤维，纤维是从蔬菜那边来啊。因为你要知道排毒跟清肠是2回事来的。OK， 排毒你可以是细胞排毒。OK， 我们身体里面总共有3个排毒器官，第一是你的皮肤，皮肤是一个排毒器官。第2是你的肺，肺也是另外一个排毒器官。第3是你的肝脏。OK， 你的大肠是帮助你排那个清肠胃，帮助你排那一个废物的。所以 fiber 是没有错，因为 fiber 你必须要有 fiber 才可以，就是纤维才可以蠕动你的大肠，这样你才可以把你的那个排泄物给排出去。那个跟排毒是2码子事来的。竹盐是做净化，
，fiber 是帮你排粪便出来。所以竹盐是净化，所谓的净化就是让你每一个细胞、每一个器官、每一个系统都可以清洗的干干净净。Fiber 是帮你倒垃圾，竹盐是帮你做清洁。如果两个结合，可以在一起喝，当然是可以啊，更好。更好啊，就好像炒菜放盐这样而已嘛。好，现在问多一点竹盐的啦。好的，竹盐大致上一天，如果它的分量多的话，有什么影响吗？没有什么大影响，当然你不可能多到你所谓的多，如果你一天4、5包、5、6包 ，OK 的，你多喝一点水，因为你要知道那个钠是不是可以被排出去的，除非是一些不好的那些竹盐 ，OK， 这样你就要小心，因为市面上有很多竹盐，你不知道哪个好哪个不好，对不对？当然你们现在卖的那个竹盐是一个好的。竹盐来的，我去年11月就开始在试你们的那个产品了啦，就是说我现在就换了你们的竹盐，一直有喝的。等一下啊，所以呢，如果你多喝一点水的话，它帮助你排出去，这样你在其他食物那边你就吃得清淡一点，就没有问题。但是如果你喝那个竹盐喝到，如果突然间有感觉到口渴还是什么，这样你就暂时把那个分量调低一点，把水分调高一点。那这样就 OK 了。你刚才有人问啊，好的。我想问哦，有一位顾客啊，他喝了那个竹盐哦，喝了1个星期过后，他的舌头啊，他的知觉完全没有了，是什么问题呢？没有啊，可能在跟他净化做他的那个味觉啊，他之前可能吃东西那个口味很重，很浓。叫他继续再喝，他不敢再喝了。可以继续再喝的，这样如果他不敢再喝，还是那句那是他的造化咯，你找过第2个 customer 了，对不对？等一等啊哈，有1个、2个、3个，我先回答你的问题，然后接着他的问题，第3个到第4个，好。老师林教授。没关系，教什么都可以。教授最好是不要叫我教授，因为教授是肯定会教的野兽。doctor 啦，叫 doctor 啦。可以啦，随便怎么叫都可以。OK， 我想请教一下哦，胆生氏啊，如果是我们喝竹盐，要用什么方法来喝是最好的？胆生氏。没有胆生氏，单单竹盐它只可以软化，它排不到出去。你还是要加其他的东西，比如说你要怎么样喝那个第一就是苹果醋，先去软化它先，要加其他的东西。如果你喝竹盐的话，它就是说让它不会去恶化，然后让它不会硬化。是因为我喝了哦，差不多是2年多了哦。2年多。我的石头还是在里面。这样你可以试用一些天然的方式，再配合那个竹盐是可以排出来的。用其他方法再配合啦。对。还有一样就是我肾有那个肿瘤啊。肾有肿瘤哈。那个什么肿瘤？就是说好像水痨啊。大的还是小的？有影响到小便吗？没有影响。没有，那竹盐可以缩小那个瘤的。可是我喝了这样久哦，也是说还是有，还是在有。问题是你其他饮食习惯那边有改变吗？其他饮食习惯，是说我本身我是吃到很清淡啊。你刚才说到那个油的方面哦，这个油啊，我是很，就是说煮过的油我全部没有第2次用。这样你睡得好吗？睡得好，这个有可能有一点点是说不是很好哦。对呀，因为你要知道哦，有时候人的病是因为情绪而导致到的。现在最重要一样东西就是你的情绪怎么样，就会影响到你有怎么样的那个病了。所以你可以讲你吃得很干净，为什么你还有这个问题？是因为你自己本身的那个情绪的那一个问题。OK。
啊不，对不起，我是补充一下他就是说，如果是真的是绅士的话啦，那么注意他会配套什么其他东西，比如说苹果醋啊，可以上网自己看一看那个天然的那个排胆结石的那一个方式，就是说可以用苹果醋啊、橄榄油啊那一些啊，怎么样的去把它绑住，要不然随便一家有机店都可以教你怎么去排那个胆石的。不要客气。好，第二个问题。老师，我想问啊，如果好像比如说像那 cancer 的危险啊，他还在打做 chemo 是不是？做 chemo，住院可以喝多吗？他可以喝，但是不要多，因为尤其是如果那个竹盐它的抗氧化是很高的话，是不是它会影响到那个 chemo 的那个药性？你这样平时这样喝，一天喝1包到2包是 OK 的，没有问题。这样啊。Thank you。OK， 第3个问题这边，然后才到后面的那个小姐啊，好。对，我想请问一下，竹盐的钠跟白盐的钠的成分有多少？你应该是迟到的哦。我知道白盐的钠成分有多少，可是不懂竹盐的钠成分有多少。你可以问公司的人find out给你，知道。这么白盐的钠？因为一般上我比较不允许迟到的人问问题的，因为他问的问题很有可能我之前已经回答过了，而且你迟的不是半个小时，你迟到差不多40分钟左右。我先把这个问问题的机会交给别人，好不好？不好意思，我就是这么拽的啦。所以以后我的课可以不要迟到，尽量不要迟到，因为一般上迟到呢，你要问问题可以，我是留到最后才给你问问题的。不好意思 ，OK， 好。Doctor， 我要问OK。刚才你说水的东西啦，水的量数你是说大人的？我现在是要问小孩子他们的量数要多少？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小孩子不同的岁数、不同的那一个量数的，其实真的是可以自己上网去看一看，因为1到几岁他是喝不同的。分量，然后2岁到4岁，他又喝不同的分量，几岁到他那边已经有列出来了，不介意的话自己再往。还有一个就是在什么情形之下小孩子的大便会变成灰色呢？他吃了什么东西呢？这个小孩子只是会吃粥啊，喝汤啊。你的汤对呀，你的汤加了什么东西下去啊？你的粥加了什么东西下去啊？没有啊，都正常啊。这样如果没有的话，都正常的话，就是他的大肠有问题咯。你最重要就是从他的食物那边看一看，他的那个灰色的那个大便是一次还是每天还是什么时候开始？很臭很臭的。很臭很臭很臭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小孩子有便秘。第2就是可能肝还是胆那边有问题咯，我不相信他吃的东西是很正常咯，我不相信他吃的东西是很正常哦，应该回去检讨一下你的粥放了什么东西下去。OK， 他几岁小孩子？还没到3岁。还没有到3岁。你用什么米煮粥给他？因为我看他是应该小时候就是肠子应该是有问题。一直他会胀风。有没有带他去看医生？有，奶粉也换了很多次。医生讲什么？医生说不要紧的，他这样小是这样。那有没有换过第2个医生？有，后来就一直换医生。然后第2个医生讲什么？换到最后的医生，他是说他的肠胃比较弱，不要吃这么好的奶粉，他消化不了。那就是讲什么呢？基本上就是跟你讲，他体内的那个酵素不够，他体内的酵素不够，你其实是可以给他一点点竹盐喝，因为那个竹盐是可以活化他身体里面的那个酵素的。因为现在小孩子一般上很有可能每一个都是那个酵素不足啊。酵素要怎样补充呢？比如说你吃了竹盐，它有那个功效比较。用口补充。口是可以补充得到的，放进去咬咬吞进去就可以了，没有什么大问题的。后面那个举手，那个拿麦的小伙子呢？
不见了吧？等一下，1、2、3 ，OK， 先穿紫色的衣服，然后黑白的衣服，然后在这一位前面的小姐。蒙古人他们的身体构造比较反应慢一点，那他可以喝竹盐吗？谁都可以喝竹盐的，问题是说你喝了竹盐对他的帮助有大还是有小？那个蒙古症的儿童，你要看他今年几岁。如果你喝了，不要让他去恶化的话，那是 OK 是没有问题。但是你是说想要喝了之后他会变好的话，那就很难。OK， 不客气。刚才那位穿黑白金条的啊，对。你那个你刚才说那个 fiber 跟竹盐的配搭。好像说我们在讲课的时候都说竹盐就是最好的，就是清肠的工作给我们做。这样 fiber 的话，我们是说不鼓励啊。那刚才doctor是说可以这样子做一个配搭，因为我的一个顾客他喝fiber 一段时间，他都很好排，但一转换竹盐，完全把 fiber 停他就完全不能够排。所以是因为他已经肚子整个的运作已经不是，因为你要知道市面上很多卖 fiber 的都不是真的 fiber 的，他们都有加一点点那一个清肠味，因为真正的 fiber 呢是不会让你排的，它只是让你，因为很多人以为你吃 fiber 就是让你排便，其实错的。你的 fiber 多，如果你的水不多的话，它还是不能排便，它只是让你蠕动你的那一个大肠而已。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呢，所以外面很多公司它的 fiber 加了一些东西，让你可以很顺利的去便便。所以当你讲到那个 fiber， 真正的 fiber 是蔬菜里面的那一些纤维，跟外面卖的有一点不一样的。跟外面卖的是有一点不一样的，所以你要看它到底是属于哪一种纤维，明白吗 ？OK， 竹盐是可以帮助清肠，它是净化不一样的，就好像你用不同的清洁剂在清洗不一样的东西，就是这样简单，明白吗？你洗厕所的，你可以拿来洗碗吗？可以吗？不可以的。你洗碗的可以拿来洗衣服吗？你洗衣服的可以拿来洗头发、冲凉吗？不可以。但是它们是不是清洁剂？为什么不可以？不同功效种类不一样吗？是一样的。所以当你用竹盐来清肠的时候，它是净化你的那一个肠的那个肠壁那一个细胞。当你是在吃 fiber 的时候，它是在帮你排掉你的那一个便秘之类这样的东西，但是你也是要确定你的水分一定要够，如果你的水不够的话，你是排不到出来的。这个它的水分是一样的，它的水分是这样我就可以跟你讲，它那个 fiber 肯定不是 fiber 这么简单明白吗？它的 fiber 肯定不是 fiber 那么简单，一般上的 fiber 是好吃来的。这样的话，竹盐对它的疗效，对不起，竹盐对它的疗效就是说还没有去到说水分不足，所以让到它还不能够做清肠排毒的工作。也有这个可能性我们不知道他的人里面到底是怎么样第一，你不知道这个人肮脏了多少年，对不对？当你不知道他肮脏了多少年，当你喝竹盐的时候，他先净化从那个地方，因为每一个人喝下去的话，他先净化的地方是不一样的。有一些可能他认为你的肠是最需要净化，他就先净化你的肠；有一些他是认为，你的肾需要净化，他可能先净化你的肾，还是先净化你的血液。每一个人都不一样。如果这样的状况的话，我们会不会说多鼓励这个顾客来做一个灌肠呢？就是说你可以试试看。灌肠之前，可能你先问这个顾客，你的那一个，你那一个怎么说？你的那个大便的那个直径是粗的还是幼的？这个是很重要的。你看什么叫蠕动大肠和什么叫大便是有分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做一个实验给你。比如说这个是你的大肠，这个是你的肛门 ，OK， 里面这个不是水，它是 gel。如果里面是那个 gel 的话，你是不是要按它，它才会出来？蠕动大肠的意思就是你去按这一个大肠，你要吃到那个 fiber， 你的大肠才会被蠕动。这样蠕动，
它是不是会排出来？对不对？但有一些不是 fiber 的话呢，它没有蠕动你的大肠呢，而是直接的把里面呢给冲出去。所以一个人吃了某一样东西，他会大便有两个可能性：一嘛就是蠕动他的大肠，二嘛就是把他的大便里面给直接的给它打出去。当你喝那一个竹盐灌肠的时候呢，其实竹盐灌肠是清洗这一个肠的肠壁里面的那一个肠壁。所以为什么你会说，哎，怎么排水然后有残渣？因为它的功能不一样。因为竹盐不是去蠕动你的那一个大肠，竹盐是帮你清那一个肠，去清洗那一个肠。所以喝竹盐的时候，一般上那个粪便都会比较稀烂一点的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它帮你清洗，它帮你软化掉，冲出去。所以跟 fiber 是不一样的。OK， 好，刚才你举手。我有一个三岁他的女儿啦，她吃了竹盐之后她的月经来到乱了，她完了过后，她有1个礼拜过后，她又来过，这样子。她几岁？这个小女孩。32岁。哦。那个人不是小女孩啊。不是。OK， 这样你就要看她之前的那一些月经到底是怎么样的情况。她说之前很准。很准，多还是少？那我就没有问他。有时候呢，你之前所谓的准，并不是对的。当你吃了之后，因为你来的很 OK， 女性你的月经有时候是不是比较鲜色，有时候比较暗色的 ？OK， 暗色就是说旧的，鲜色的就是说新的。很多时候你现在来的，你没有洗干净，你知道吗？你来不到干净的，所以呢，就是说清洗不够干净，那旧的就留在那边哦。然后下个月又准时来的时候，但是并没有清洗完，所以当你在吃这个竹盐的时候，你会来了又来，你就要看你是不是每一次颜色不一样。如果它都是深色的，也就是说它在帮你清洗这你旧的那个月经以前你排不出去的。你知道月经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排卵。月经其实就是说你的子宫壁因为它为了让你受孕，它使到你的子宫壁增厚了，卵子就好像它是好像是 mattress 这样一个床褥这样，让那个卵子可以躺在那边容易受孕。那躺在那边它容易受孕的时候呢，你没有受孕的这一个子宫壁它会自动的破裂了之后，它就会跟血一起排出来，所以就是一块一块的。所以你破裂的不干净的话，就是它就会停留在那一边，一层一层就是很旧的了。所以如果你既然是洗的话，是不是？如果你里面很多已经停留在那边，哪怕是你准时也好，不过你不干净，它会不会帮你洗了又洗，洗了又洗？明白吗？OK， 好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就有一个顾客是来中国的，已经72岁了。那么呢，他不能来月经，72岁。他是男性的。然后他之前在中国有做过一次那个，因为他的大肠下垂。那么他做手术的时候，他说医生有帮他做一个灌肠。灌肠过后，后来第2次手术失败。还是一样在下垂到大腿那一边，时不时推上去又没有事了。它是哪一条肠？哪一条大肠？这样我就没有问到。这样我也答不到。因为在我们大肠里面，它有升结肠、横结肠、降结肠，然后就到你的直肠、你的小肠波。所以你说下垂的话，你要看升结肠、降结肠还是横结肠。这样我的问题是说，我可以鼓励他做灌肠吗？我不知道他哪一条肠。
你明白吗？然后因为我知道它是升结肠、横结肠还是降结肠，它的下垂可能是降结肠，所以降到来大腿，它怎么去到大腿？大腿里面全部都是麻色，它进不到去的。哦，所以很多时候呢，我们如果一知半解的话，不要闪失去帮人家。你明白吗？我问你们啊，男人和女人谁会比较注重健康？女人比较注重健康。女人又分年轻和老的，女人谁会比较注重健康？老的又分有病和没有病的，谁会比较注重健康？有病的老女人呢？如果你的主言一直是在讲，就是说他可以医什么病医什么病，到最后你的顾客就是老的有病的女人来的。对不对？你的主言是一个福音，而这个福音呢，你就是要传达出去，不管你是男女老少，要不然你以后的顾客就是又老又有病的老女人来这边，你就整天不是癌症就是乳癌，等下又这一个肠子又这一个，全部都是有病。主言不是用来医病，主言最重要是帮助你清洁。然后你有病的时候，在 specific 的情况之下，特别的情况之下，你的用药它可以治疗什么样的病？这一些是必须比较专一点的了啦。啊，有照顾到亚健康。今晚我会跟你分享一下，我们要怎么样的去，就是跟人家分享一下，因为你的主言再好都没有用，如果他认为他没有这一个需要，因为他没有病，他又不是老女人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最后一个问题。好，我们最后一个问题，助演讲帮助减肥，然后呢就是想知道，这个是我们想知道的，是否能够帮助减肥？那么竹盐的确是可以帮助到减肥。如果你要知道竹盐怎么样帮助减肥的话呢，你可以跟JN安排一个时间，我再开一个竹盐你减肥的课程给你。过了，好不好？应该要配套，有没有去配套？对，啊。还有一个问题啊？还要多一个问题啦？没有。没有，后面还有一个关系的啊 ，OK， 就是我们时常鼓励人家竹盐掺那个柠檬一起喝，可以呀，很好的，这个很好，是怎样好？它不只是净化了